二人が出会ってチャジ、あーと从明天开始再也没有什么可以把我们分开。你是我的，说一遍。嗯，你是我的。我要和李阳结婚了。就他那个样子能养得了你？能给你在南京安个家吗？明晨哭了。我不要你，谁要你啊？亲手盖的，想不想住进来？停下！好来坏，容不容你？没他妈再让你反悔的余地！自己好好的，啊！実話に基づいた3650日愛の記憶。二人がたどり着く未来とは。